暗方 Vlog 第十五期，嗨，大家好，我是孙鹏。上期视频呢，我们谈了一下福士690这个机器，今天继续聊一聊609的这个话题。看看我为福士这个相机后来又折腾了哪些东西。既然是暗方 Vlog 嘛，这期我们回到暗方，说一说放大机。很多人都觉得暗方是一个很遥远、很神秘、很触不可及的地方，但其实想要自己玩一下黑白暗方，远远比你想的门槛要低。一台135的黑白激光放大机，即便是像杜斯特这样的专业品牌啊，比如 M305， 你猜猜多少钱？哎，1000多块。所以我一直有一个感觉啊，就是买放大机是比买相机更划算的事儿。毕竟呢，体积、块头和重量摆在那儿，卖废铁都要贵不少钱。说卖废铁这事儿还真的不是在说笑啊！每年我都会听很多朋友说到，当年那么多好的设备，最后都砸个稀烂进了回收站啊！不管是国有资产还是倒闭的企业啊，都被外行人糟蹋了。即便是你不放照片，放大机你也可以买，干嘛用呢？看反转片非常漂亮，因为可以调整光圈，对焦的精度又高，可以媲美顶级的幻灯片机。就像是我很多的朋友买木质的大画幅座机一样，放在家里或者办公室里摆当家具。你的书房里要是摆台放大机，社协主席去你那玩，想吹牛的时候都得掂量着点。如果看过我往期视频的话，就会发现我的暗房又变样了。之前放沙发的这个位置啊，变成了工作台，上面多了一台机器。之前的徕卡 2C 放大机呢，聚光型的、散光型的、 LED 的我用了不少啊，但是为什么经手了好几台120放大机后，最后定格在杜斯特 M805 上呢？我就来说一说主要的一些原因。放大机的结构呢，分为立柱式的、斜桥式的、摇臂式的。徕卡 2C 那个就属于摇臂式，徕卡它在摇臂的侧边啊设计了对焦刀，它有一个功能很棒，就是当你设置好齿板的高度，当镜头对好焦以后，不论你的画面是放大还是缩小，放大机的法兰区都会通过对焦刀自动进行补偿。也就是说，你做这一批照片的时候就不需要再去对焦了。但我为什么最后不选它呢？原因有这样几点啊。第一，虽然对焦是一次性的，可以管用很久，但是你对焦的时候身体是呈一种极其扭曲的状态，那个感觉很糟糕。第二呢，徕卡 2C 的摇臂式的结构能够放大的照片尺寸是不恒定的，因为摇臂是呈圆周运动，影像中心到立柱的这个距离它是变化的。第三呢，徕卡放大机虽然随机有原厂的60和100毫米两支放大镜头，成像的质量也很优异，但是你要知道，越是中小画幅越需要顶级的放大镜头啊。因为同样是放2024的照片，8x10只放大了 2.5 倍， 4x5 就放了 4.5 倍，而120的底片呢要放9倍以上的135更是达到了17倍，普通的放大镜头最佳的放大倍率也就是5到7倍。所以玩135放大讲究一点的话，一定是要用罗德刚 G 的50头。那么这个 G 的系列啊，就是它最高级的型号啊，叫做超放啊，最佳的倍率可以达到25倍。那既然 50G 你买了， 105G 你肯定也会买的。105兼容6x9以下的中画幅，所以你这两只镜头买了徕卡 2C 的自动跟焦也就用不了了，并且这两只镜头加在一起的价格就抵得上一套徕卡 2C 的放大机了。第四个原因呢，也就是最重要的，徕卡放大机的台板太小，只能放1216的齿板，再大一点比如1620的照片就没办法。所以呢，经过慎重的考虑，我买了这台杜斯特 M805 6x9画幅黑白聚光放大机。这机器当然也有彩色混光的机头啊，但是你如果只放黑白的话，我建议你还是不要选，因为通过黄品
滤镜混光，它的效果远远不及反差滤测片那么准确。有不少的彩色放大机都达不到散光性放大机的五号反差，更别提跟聚光性的比。一般来说呢，稍微专业一点的暗房都要配两台放大机，要么是一台散光型的可以做彩色，要么是一台聚光型的放黑白，或者呢是一台大画幅的放大机，一台中画幅的放大机。当然你如果不玩很大画幅的话，有不少放大机是双机头配置的那么我迪维亚的5108就是8x10的散光型放大机，虽然给它也配备了 LED 光源机头做黑白，但是要是用那么大的机器放135那是很磨人的，因为大机器的精度肯定没有小的高，并且那么大个机头放135照片的时候，对焦你的头都不好伸过去所以再配一台聚光型的6x9放大机肯定是最完美的选择。杜斯特 M805 这机器国内的保有量比较小，所以价格较其他机型有点高，这台机身花了有7500块，还算正常的价格吧，易贝上面邮寄到国内的话也要这个价了，有时候海关还容易被拒，毕竟是洋垃圾嘛3C 认证什么肯定是没有的。这机器我买回来就没有用它原装的台板，而是我为它配置了一张宜家的电动升降台这个尺寸呢是1.6x80公分，因为80公分的宽度刚好跟我5108的这个升降台板是一样的。这个桌面呢均匀承重可以达到70公斤，把放大机装在桌边上肯定是没有问题的我计算过台面最高的时候加上立柱的高度刚好跟我顶上的置物架还有1公分的空隙不冲突。这桌子稍微有点贵，4000多块我又给它配了2个抽屉方便放一些小物品。其实淘宝上有不少的升降桌架，只要2000多你自己再买个桌板再几百块吧但是考虑到售后和维修还是在实体店靠谱一点。宜家的这个升降按钮它是不带灯的，所以比较适合在暗房里使用。 M805 呢我把它直接装在了这个桌面上，也就是说整张桌面都是它的放大台板虽然说光线照不到那么大但是暗房和桌面永远都是不够用的，所以这桌子什么时候都是摆摆满满的。很多放大机你买的时候它都不带这个定制器杜斯特这台我买来的时候也是，我给它配了一个 LPL 的这叫什么型号 AE100， 它有个测光探头挺好用的很多日本和美国产的设备你买回来就要注意看大多是110伏，千万别烧了，我这是220的，后边的插口也是德版，刚好这个放大机的线可以插上去。齿板呢我给它配了一个 LPL 14寸的值得一提的是它的这个挡光条是白色的这比全黑的容易观察构图。放大片子的时候我那边还有24寸的不管是5108还是 M805 我都给它配了电源净化器，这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我们家用的电压是不恒定的，总是在230伏上下跳，并且附近一旦是有大功率的电器启动对电流的影响也非常大，放大机曝光精确到0.1秒，所以稳定性非常重要。所有的放大机并不是说你把它装起来就 OK 了，需要很仔细把机头、偏夹、镜头和翅板它们的平面统一起来，这涉及到0.几度的调整水平，气泡尺肯定是不够用了，一定要用电子倾角仪，2轴甚至3轴的会更好。如果你仔细研究过就会发现 80% 以上的放大机都存在低头的现象，不管是之前的莱卡 RC 还是这个 M805。但是我告诉你不用担心，这个原因主要出在立柱与台面的衔接处，但是机头、偏夹和镜头这3个平面一般是水平的，那齿板跟它们不平行怎么办？其实很简单，只需要把一边垫高调成统一角度就可以了，因为放大齿板的使用方向是恒定的，所以齿板只要调一次就 OK 了。 M805 放大机就比较全的机头移轴功能，不仅整个机头可以左右摇摆各45度，它的镜头平面更是可以做平移和倾斜的，
聚光性放大器使用的都是专用白灯泡，它是卤素灯泡玻璃上有一层白色涂层，用来均化光线，这跟调色温没什么关系。普通的透明灯泡是不能够使用的，普通的 LED 灯或者晶莹灯也是不行的。灯光通过45度的镜子反射到聚光镜，那么这个聚光镜是针对不同焦段的放大镜头而设计的，因为不同镜头的曲率是不一样的，所以聚光镜以及控光筒最好是选择专用的型号。如果你给底片照射的是一面纯平的光，那我告诉你，这通过镜头后投到相纸上绝对是不均匀的，尤其是不同放大镜头之间切换，这个差异会非常明显。杜斯特这机器的立柱上你可以看到它标注了5组尺寸，左右分别是机头高度的英制和公制单位，中间三组分别是针对不同放大镜头的放大倍率标注，50是135画幅，80是6×6画幅，105是6×9画幅。我们看这个机头在光源和聚光镜中间，这是一个反差绿色片的抽屉，把它拉出来，你可以把9×9公分的可变反差绿色片装进去。那么在这个位置调整反差的光线是最科学的，它既不会离光源太近受到热衰竭，也不会影响到光线均匀度和图像的分辨率。那么它的下面就是聚光镜，机身标配的是80镜，也就是6×9到645画幅使用的。那么我这一阵子放135底片，你可以看到这片50聚光镜，它是装在80镜上面的，有了这个在放大135底片时，光线的均匀性尤其是反差会比用80镜更准确一些。 M805 随机配的片夹其实是玻璃片夹，我拆掉了，很多人喜欢放底片的时候把底片边框也放出来，但是放出边框这个事情在散光型放大机上还行，如果是聚光型放大机的话，你知道聚光型放大机的光路是平行光，那么光线打在透明的边框以及很薄的侧边是会产生横向折射的，所以你如果放一张很亮的天空照片时，在画面边缘处就会有多余的折射光，导致有一圈晕黑。所以呢，我给他们每一个尺寸底片都配了金属片夹，135、645、6×6、6×7、6×9，这些我比较常用的。在放大镜头下边有一个可以旋转的红镜，因为红光对于黑白相纸是安全灯嘛，所以挡在镜头下边，在相纸正式曝光之前看一下你要蒙版的位置，它上下可以伸缩，尽量避免漏光出去。那么常用的暗房配件还有什么呢？颗粒对焦器，这是 PEC 一型。嘉宝的暗房测光表也是可以推荐的，设置好光敏度后它会帮你算出曝光时间，这种带反差测量的其实更好用一些，也贵一点。当你在二区测量好曝光时间后，把探头移到八区，这时候反差号数的灯就会亮起来，告诉你底片的密度差用几号的反差会比较合适。我桌上还有 ColorStar 3000型和1000型，它们是色彩分析仪。3000型这一台也是可以做黑白测光和反差计算的，如果玩暗房的话，有这一个就够了，它更专业一些。比如说它的探头是可以根据画面的位置调整光线角度的，测量比平面的更精准。这期视频讲到最后呢，我前面说的这些也算是多年暗房经验的一个小分享，直接 copy 肯定是最节约的方式。那么对于一般只想尝试一下的朋友，我前面说了135的放大机其实也很便宜，才1000多，很多6×7画幅的放大机也就2000多块、没必要去找我这种小众的型号。家用黑白暗房5000块钱以内已经可以玩得非常好了，并且暗房器材的价格要比相机还要坚挺，因为入坑的人越来越多了嘛。实在是不想花钱的人呢，也别灰心啊，那是我们下期要讲的内容，如何只用一盏台灯玩转黑白阴影。到结尾了，我还要强调一下纪律，素质三连哦，我们下期见，拜拜。